皇上，嘘，皇上在睡觉呢，别吵吵。贼出窝了，皇上，皇上，哎，怎么着？贼出窝了啊！哎，好啊，哎，快叫上侍卫，皇上跟朕抓贼去。哎，好，哎，给您走，你喝了吧啊！东西，还不快招！胡杨府，你听见了吧？你又多了两款大罪，欺君罔上，假传圣旨。奴才知罪，奴才该死。敖中堂的寿辰快到了，奴才想找几件宝贝送给他。奴才该死，哎呦，奴才该死。吴大人早劝过你，要把这个当成自己小命一样当心。